你的愿望是什么？目标是什么呢？愿望马上也快实现了。我们有一个小孩叫沈晓东的，在清华大学教育学都研究生。这个孩子每次来到学校，总是告诉我：“校长，你太累了，我毕业以后，我回学校当校长。”接棒的有了，对，对，接班的人终于有了。嗯，那你猜你清华大学的这个学生，把这些孩子请到舞台上来，有请。您接下来看到的每一张笑脸，听到的每一个音符，他们的缘起都是2004年春节大年三十夜里，北京五道口立交桥下的一个红苹果。我是关爱学校的学生，我叫于德水。我叫刘旺，来自内蒙古，今年13岁。我叫张鹏轩，来自甘肃。我叫毛文，来自四川。我叫阿杜拉哈，今年15岁，来自四川。我叫刘思佳，我来自安徽六安，今年11岁了。我是因为在这个街上流浪，后来来到关爱学校。我因为家里条件困难，所以我爸爸把我送到关爱学校来。我在12年的时候被一些志愿者送到了关爱学校。我不知道爸爸妈妈在哪里，我已经好久没有见到他们了。在别人的介绍下，我来到了关爱学校。很感谢石爸爸给我一个温暖的家。闪耀，努力的去寻找我的依靠，渴望涌入你的怀抱。我好想拥有一个家，有了我的爸爸和妈妈，这是我的理想，也是我的愿望，我相信一定会拥有它。是温暖的遇见，人海中的你忽然出现，看着你微笑的脸，厚重的肩，依偎在你的身边。我终于拥有一个家，有了我的爸爸和妈妈，投入了你的怀抱，找到了我的依靠，让我真正的拥有了它。我终于拥有一个家，有了我的爸爸和妈妈，投入了你的怀抱，找到了我的依靠，让我真正的拥有了它。